下我今天的早餐。这个也是我旅行经常带的。早上好，今天的体重是116斤，一大早天气就阴沉沉的。Hello， 姐妹们，早上好！现在准备先去做个早饭，然后一会儿有一个事儿跟大家说。不过我估计视频发布的时候，到时候你们看到标题应该也就知道。看一下我今天的早餐，这个是味儿多美的金砖，然后这个是猪肉肠，奇异果，不对，猕猴桃，还有鸡蛋。北京今天这边又开始下雪了，好像还有点雨夹雪那个样，反正湿漉漉的外边。我看那个群里边南方姐妹也是回南天。这个是那个味儿多美的那个金砖，因为要出门，所以吃了一大块。复烤了一下。阴天，我家屋里边光线也不是很好。然后我今天想说啥呢？就是我一会儿要收拾行李去放松一下，正好3·8节也快到了，就当是玩一圈。我感觉我自己最近的状态就是不太稳定，然后我的体重就是一直算是保持着吧，然后也没涨也没掉。但是可能很多关注我的姐妹都是冲着我减肥来的，所以他们就可能有一部分看了之后就觉得没什么意思。还有人说我是在炒冷饭。其实我也知道，只要是在互联网上分享内容，就会收到各种不同的声音。就像之前看贾玲的那个微博，她说你看到的是什么就是什么。但是吧，就是怎么说呢，就有时候那些负面的情绪它就像是胃里边没有消化的食物一样。我其实倒也不是很在意那些评论，因为对我来说其实也伤不到我什么。但是很多时候吧，就那些评论有的时候你是需要去慢慢去消化的。我也不想在视频里边传播一些负能量，就尽量让你们看到一个情绪稳定、食欲稳定的这么一个人。其实我更关心的是那些给我鼓励还有暖心评论的人。你们也不用安慰我，我的情绪总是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我感觉我这个人就是汲取能量的来源就是到大自然里去，我觉得会让眼界还有就是内心都变得很开阔。去年我是去了福建的平潭岛，然后去了厦门，然后去了青海、敦煌、张掖、兰州，还去了西安。今年继续出发，把这个小蛋黄留给小狗。等一会儿吧，太烫了。拜拜。又到了整理行李的环节，我是每次习惯把它们都列在一张纸上，然后这样对照着去收拾，比较方便快捷，也不容易落东西。主要是我现在脑子也不好使，就是有的时候不写下来吧，就怕丢三落四的，尤其是出去的时候。先整理一下我的衣服。这一包是我的洗漱用品，然后里边放毛巾，然后还有这种之前送的这种小的洗发水、护发精油，然后还有牙膏、牙刷什么之类的。这个我一般就是
每次都是这一包，回到家基本上也不会拿出来，方便下次出门接着用。反正都是小样，出去旅行的时候就直接这一包就带走。然后这儿还有之前出去玩的湿巾，还有纸巾，这些我也是都一直放在这里。还有咖啡和我的水杯。然后这个也是我旅行经常带的一个折叠的烧水壶。剩下还有一些就等着出发之前再装了。然后因为像那些充电器什么的，到时候还都得装上。差不多就是这些。